跟各位介绍一个我们之前沟通论没有跟大家介绍过的哈，也顺便跟大家提一下。你看我们在这个沟通论里面，白瓦箱里面有一个叫做路径，里面有一个叫做三 D 物件还有三 D 融合。好，我们在沟通论里面，我们平常都是处理的，都是影像而已啊。可是事实上呢，它也可以拿来做三 D 的东西哦。甚至以前有一本书，这个观点在沟通论的7就有的。所以我们现在用到13的哈，已经快超过一半的时间了。实际上它以前就有这个功能，那也是目前像 Photoshop 啦哈之类其他软体没有的。那这个很特别，以前甚至有本书是专门在介绍它。那么比如说你看我们这个好了哈，这里也好，或者这个雪纹都没有关系，我把它丢出来。那你只要是属于路径的，只要是属于路径的，其实就是所谓的向量的。向量的，好，向量的那代表一件事情，放大缩小不失真，也就是万一我就觉得这个太大太小，我可以把它放大，所以没有关系。那我们来看呢，你看一丢出来之后啊，它本身是一个群组哈，那我怎么知道呢？你可以看一下图层管理员有没有 group 群组，我把它解散开来，取消群组有没有？是不是很多组合的？好，今天你看我点到它。我随便点一个，点到它，那么你注意一下，它们的后面这里有没有发现都有一个 V， 有没有？有。那向量的物件呢？它这里就代表它是向量的，啊，向量的哈。那就有这个 V 的话，代表什么？因为我们平常平面的话就是 X 轴、Y 轴，有 V 轴就会有一个什么高度。所以它就会这样子，有一个高度。那你看哦，那我怎么去调整它的高度？在这边，你找到这里第三个，对不对？三 D 融合，你把它点一下，试看看。点了之后呢，你看现在是零，我把它调整一下。你有没有觉得脖子好像短了一点点？有没有发现的？我们平常用图的话，上面别人家上面就完全盖住嘛，那么下面就被人家盖住。所以呢，利用这个三 D 融合呢，你就可以有一个 V 轴，你看放下来，放到它上面或者放到它后面，有没有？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这个就是我们一般图层做不到的。那它利用这种方法就可以做出很多的形状，很多的形状来哈。那你可以让它叠在一起。那么另外呢，除了这个以外，你看我们的百宝箱里面还有很多其他的哦，比如说你看这个、啊、海豚啊。外星人啊，还有恐龙哦，这些都一样啊。比如说我把海豚丢出来，一样，它一开始呢都是一个什么？都是一个群组，所以我先把它按右边解散群组，好、啊，取消群组。这个时候我把图层打开来看一下，好，有没有那么多？那你看我拿这张这个尺，点到它负45，有没有浮起来一点？对不对？找到眼睛，点到它，这样有没有比较眯眯远一点？200，在这里，这样有比较眯眯远吗？对不对？把注意力不要跑出来。好，那所以你可以透过这个方式，很轻松的就可以让它。调整它的这个前后顺序的时候，就可以让它有一种就是 3D 的感觉。那你要不能 3D， 它当然就是要向量的咯。所以我们可以找到，你看到我们找看看，找看看，如果你想要用一些形状，我们要达成我们要做的效果，当然你也可以在你的作品上试看看哈。好，比如说你看我们来这边，这里有分两个形状跟轮廓，形状是实心的。好，就是实心的，轮廓的话呢，就是只有外框，啊，只有外框。比如说你会用那个图说啊，有没有？像这里有一些做好的图说，你可以直接丢出来用哈。那形状，你看我们把它丢出来，我们找个好，我们找这个月球系统卡，丢出来。好，你看哈。那我们这个位置呢，你如果要把它变3D怎么办？来这边，
打到这里。再说到那个里面有个观念，就是没有什么工具做的，就回到那个工具去，就会改变它。比如说你是有文字，你打完了，你要修改它，就是回到文字工具。好，那这个是形状，那形状是用什么做的？是用这边做的。你看这里，这里有分成四种，有没有？路径、轮廓。所以这边的形状在工具里面就称作路径。所以我现在呢，实心的打到它之后，点它一下，有没有发现颜色可以从这里改？对不对？哦，那后来就可以从这边做了。有没有发现这个凸起来了？如果这个不够的，没有关系，因为这代表它的宽度不够，这还有深度哈。你看我把它调高，啊，调高这边只能到这里而已，这个比较平一点。好，这张紧绷啊。这边都已经最大了哈，这个把它调大一点。你看我们这个啊，这边在做改变，有没有比较不一样一点？对不对？你可以做这边的修改哈。那如果觉得太多，你直接把它调整下来，这样就比较平滑一点。那如果你觉得颜色不喜欢，来问一下，请问你要换颜色，你觉得要点滑鼠左键还是点滑鼠右键？哦，我都已经在这里了，你就要点左键还是右键？右键、左键、单眼键，开玩笑了哈。左键只有一个东西，就是单颜色，所以你看到我把它点一下哦，有没有发现只有颜色而已？可是呢，你如果按右键，哎，你会发现哦，不一样哦，有没有？右键有没有更多选择？哎，因为你可以甚至可以填键程，你看，你了解意思了吗？好，所以其实你按右键的时候，就像在沟通这种文字也是一样，你可以改变的有很多。好，你看我可以直接填那个一个那个，就是要做台词，好，台词把它填上去。假设你要这个，对吧？就填进来了。所以你按右边的时候，你会发现，哎，我能够做的东西会多很多，啊，所以你不要只有在沟通里面不能只会什么左键呢？这些图片也可以放进来，都 OK 的。好，这个是比较特别的地方，所以你可以用这样去做一些造型出来。好，那当然你要编辑它也可以，因为我们刚刚讲的，其实你要变色的时候，三 D 融合的，它就是向量的。那向量的东西呢，你就可以用这种叫做编辑。比如说我的叶子，我觉得你看我按下切换，我觉得叶子呢这个应该再进来一点，这里再进来一点，缩短一点，好，把它拉上来，拉进来一点，好，这里好OK 的，离开，有没有？它的外形就会再改变，因为它是向量的，所以可以随时再编改，好，再编修它。这样你了解了吗？好，那么这里呢，你还可以看到图库里面哦，你可以找到，你看我们来找一个地方哈，图库里面，你看这里文字路径透下面有一个叫做什么物料，它里面呢有一些设定好的，你看像这种胶体，有没有？很像果冻嘛，哈，你喜欢哪一个，你就把它丢进来，有没有？它就有那样的东西，就是它那个材质就已经做好了，它已经做好的哈，所以你可以像这样把它丢进来，你喜欢这个丢给它，感觉就会不一样哈，所以你可以尝试看看，好，这是我们之前没有特别跟大家提过。